中美之间的关系根本不是所谓的贸易关系，我早就说过，这就是为什么马上要到的，这要问我关于中美这些事儿，我说我何能何德呀？谈西方我是零，你们千万别信我，我那就是胡说八道，我说啥你也别信。但是说中共，对不起了，我很自信，听我的，就这么简单。中美之间是贸易问题吗？是意识形态的问题，是价值观的问题，宗教信仰的问题，还你死我活的问题。共产党是乌托邦，你是以人为本，他是整个国家就以他几个家族为本。我们的这个国家是被这几个家族控制的，一切都是党的，一切都听党的，爹亲娘亲不如党亲，这王八蛋主义。在美国，每个人都比总统重要，或每个人都与总统一样，每个人都是上帝的孩子。所以说这怎么可能好呢？你贸易解决不了这个问题，只有改变共产党，只有解决它，把它给干掉。